视机画面中可以看见机车正常往前骑，而前方却突然飞出2块白色长方形物体，骑士闪避不及，紧急刹车还是不慎撞上，连人带车倒地，遭到后方驶来的银色轿车当场撞上，差点就被碾过。银色轿车驾驶撞上人，还将车辆倒车，而罪魁祸首原来是原本放在路旁的2块床垫，画面相当惊悚。他们隔壁有堆放杂物，然后就是车子机车骑士骑过去之后，然后就发生了碰撞，就是听到那个撞击声响，我们就出去帮忙那个指挥交通。事发在13号下午4点多，桃园中华路一段上，遭到床垫攻击的62岁女骑士摔车后，还遭到后方71岁银车驾驶撞上。虽然当下意识清楚，但是送医后伤势严重，左侧肋骨断了8根，右手骨折，肝跟肾都有可能被破坏到，目前在加护病房观察，周一将进行手术。据po文民众表示，会有2块弹簧床垫出现在道路中，疑似就是因为隔壁社区乱丢所导致。而又因为天气影响，风比较大，弹簧床受风面积大，就变得像风筝一样，风一吹，床垫就会飞起来，是路上的隐形陷阱。目前警方正在调查厘清详细事故原因及赔偿责任，还有待警方进一步厘清。